因为我们这个是原本的旧工厂，然后就是一个机械组嘛，就是已经我们是用砖土围牢改建的，等于说兄弟姐妹盖在一起，然后住在一起，啊，结果就发生这个连续剧的一些瑕疵，但是我们都会全力支持、全力配合我们那个工会局，然后就各单位，只要他们鉴定出来，我们要负责的，我们绝对负责到底，因为我们这个是自己的事业，不会出现那个的，所以我们就可以把这个盖成最完整的，然后让大家安心，把临房我们把它重新整修好了，我们就很感谢大家了，就是这样子。我们的心愿就是，我们绝对就是负责的态度，因为我们这画主也是做名牌、做品牌的，我们都是以经营品牌的理念在经营这个房子，但是我们绝对就是负责到底，因为现在已经昨天晚上已经从三点多一直灌水灌到早上五点多，保持它都是很稳定的。我们这个专业的他们有他们的技术，都有鉴定勘查，然后鉴定都是很稳定，连续剧有连续剧的专业啊，然后厨房有厨房的专业啊，我们都是发包出去的。超音波，因为这个就是要他们专业来讲，因为我是做画图的，我们这个预计就是要把它盖最好的，因为我们是做名牌的，但是我们这个还是会把它比到最完整，因为这是我们的必备品。